半生雪这首歌，它的最低音是低咪，最高音是拉。那所以我们在弹唱这一首歌，唱和弹单音都可以用降E调，降E调哈。因为降E调它的最低音就是低咪，所以刚好。好，那这里面有几个注意的地方哈。原则上我们一拍半，一拍半的弹法哈，就是如果单音的话，如果用降E调，咪嗦咪拉恰哆，恰恰是第一拍，拉啊拉拉是第一拍，然后恰第二拍的前半拍，恰那马上弹哆，刚好是一拍半，恰啊拉是一拍，然后恰第二拍的前半拍再弹哆，好，刚好是两拍，这个是前奏的起头。要这样弹哈，拉西，拉占四分之一拍，西占四分之三拍，所以咪嗦，你不能弹这样子，咪嗦拉西就等于是多占半拍，它这个比较难一点，就是咪嗦拉西拉，有没有拉才四分之一拍，咪嗦拉西啊，这个要这样弹。拉好，拉两拍，我们弹拉、本身的主音它占一拍，拉恰恰，好，我们用到西和西麦和弦，降E调的小调和弦就是西麦，西麦就是，来我们 A 麦是不是这样子？是不是这样？第二格，把它推下来，好，我们把它换到无名指，准备当作是闭锁和弦，好 ，A 麦，好，再来升 A B。C 啊 ，C 麦第三格，好，那四拍啊，拉啊拉，恰恰蹦恰拉一拍，恰恰第二拍蹦，第三拍恰第四拍哈、然后再弹单音的时候，第一小节哆嘞哈，拉嗦拉嗦拉咪，它是前。哆嘞，如果你得是断音，它因为它、这个是连接线，哆嘞，怎么弹？这样子是对，但是就断音，那你要滑音滑下来，好，米是两拍，就是做第一拍米，然后第二拍恰恰，好，再来。嗦拉哆，然后呢，西嗦嗦，西嗦嗦，拉嗦拉哆，西嗦嗦，西嗦西要怎么弹？烛火，西嗦嗦，所以你，跨节线那就等于断音，那要让它延滑线很简单，哆西拉嗦，嗦拉西。好，西在第七格，第四条线的第七格，滑到第三格，这样弹哈。瑞咪，回忆难写瑞咪，弹瑞，打下来变咪。好，我们也会用到降 B 和弦，降 B 啊，降 B 哦，它的索西瑞的结构。好，一拍半瑞，然后瑞恰瑞瑞瑞，好，瑞一拍半瑞，第一个瑞一拍，然后恰第二拍的前半拍啊，后半拍瑞瑞瑞，合起来是瑞瑞啊，瑞恰瑞瑞咪瑞咪。拉哆，我们这个地方本来是唱的时候是用 C 麦，那你弹单音的时候拉哆。你用降E和弦来弹，恰恰啊恰，马上要弹咪。好，大概这几个地方，这几个地方，
然后再来我们会用到那个降 A， 降 A 和弦，这是 G 和弦第三格。好，降 A 就往下一格，降我们用到降 A 和弦，就 G 和弦往下一格。好，然后主歌的部分有三种弹法。第一次主歌是 T 一，第一拍 D 一，第二拍再 T 一，第三拍 D 一，第四拍。好，好，然后 B 的弹法，恰恰恰恰四个恰，四拍。好 ，C 的弹法是嘣恰。蹦下去加往上勾，这样第一拍，好，第二拍切掐，好，第二拍再第三拍蹦加，好，第四拍切掐，把它连起来蹦。好，半声学降E调的单音弹法。